东半部地区的最新情形，现在持续刮着风，海巡署也出动了，驱离在海边活动的民众。现场最新，把时间交给记者陈卓瑜。好的，主播各位观众可以看到，台湾东部海岸这里呢，部分的海域是已经出现刮风的情形，沿海的海浪也越来越大，因为八威台风已经成型，将会从东北东方海面通过，因此在上午10点半的时候，中央气象局就已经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而在东部这里呢，可以感受到风势逐渐在变强，但是在海边还是可以看见许多民众逗留，因此虽然台东县政府还没有发布禁制公告，海巡署的人就已经先到海边将民众劝离。带您听到海巡署这里的说明：东部沿海地区将有强阵风、间歇性大雨及长浪的发生。海巡署第13岸巡队呼吁，台风期间切勿前往岸际港区观浪或从事水上活动，如民众擅闯管制区将依法开罚。若于海边岸际发现任何危难，请拨打118专线。本署将立即派员前往处置。因为台东地区最近已经发生多起民众从事水域活动不幸溺毙的事件，现在又有台风生成，因此海巡人员也特别加强警戒，提醒民众不要在海边逗留，以确保自身安全。以上新闻掌握到最新情形，主播。